小伙子，你怎么扒了我的车了？沙虫吗？哎，阿卓，怎么回事？这么宽的路你看不到吗？就我没碰到你车。阿卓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姐。Oh baby, I miss you。 哎，洋葱，你回来了怎么没告诉我呀？我这不刚回来两天啊，正准备去找你呢。这不冤家路窄，碰上这个臭小子。 听你公司的人说，你经常去找他，是不是？哎，对，阿卓人挺好的，然后我没事的时候就来看看他。阿卓，久仰了，久仰了。哎呀，洋葱，你放手，别为难他了。宝宝，我没有为难他，好不好？你看这小子把我车挂在什么样？你过来看看。才这么点儿，洋葱，你就别为难他了。让这小子过来看。哎呀，洋葱，行了行了，我还没跟你们介绍呢。阿卓这是洋葱我从小长到大的朋友。 洋葱，这是阿卓，我弟弟。哦，知道了。姐，你扶我们姐坐会儿吧。嗯，行，洋葱，咱们一起去吧。好的，宝宝，听你的。走吧，走吧。姐到了就这里。哦，这挺好的，这就是姐夫家吧？对对对，嗯，挺好的，挺好的。这下姐夫就很久不会回来了吧？对，姐，昨天多亏了你啊，要不是你姐夫现在。 他现在可能也觉得自己做错了，然后就找姐去了。嗯，那挺好的。这都是姐夫养的鸡啊？对对。哇，他养了这么多呀？他没人喂，我就过来了。哦，那些猪去哪儿了呀？猪也拉过来了。全都拉过来了。对。哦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 坐会儿吧，洋葱。哎呀，阿卓，没事，不理他，他就这样。哦，谢了，好的，谢谢。姐，我去做点饭一起吃啊。不用的，不用的，阿卓，不用麻烦。没事，搬新家了嘛，做顿饭一起吃。那好吧，那我去帮你。不用不用，姐，你先去。没事的，走吧，我去帮你。 今天吃啥呀，阿卓？南瓜炒肉吗？嗯，吃的这么好，今天。这下得辛苦你了，阿卓。不辛苦。阿卓。宝宝，这里烟太大了，我们去外面坐吧。嗯，没事，洋葱，你出去坐会儿嘛。什么？反正你在哪里，我就在哪里。 那你到边上坐会儿嘛，这里烟大。别吃，洋葱，快吃点，坐都不好。哇，这么丰盛的阿卓，洋葱，快吃饭呀！你每次来这小子家，你就吃这些东西啊？ 这挺好的，这阿卓都是自己种的菜，挺新鲜的。走，咱们去外面吃。我带你去吃西餐。走走走走啊！哎呀，洋葱就在这吃。走。洋葱，你干嘛呢？阿卓，你干嘛？没事的，阿卓，这挺好的，我就喜欢吃你做这些，不用杀鸡的。 哎呀，走了，阿卓，你别这样，你别理他呀。洋葱他人就那样，走走走，不吃，咱们就吃那个，咱们就吃这，这挺好的。洋葱，我都跟你说了，你好好的在别人家里面，你这样，阿卓怎么想呢？走，听话，好好去吃饭，一会儿饭菜冷了，走嘛。走吧，宝宝。 哎，阿卓，没事，多吃点，阿卓。 你们两个慢慢吃，宝宝，我先走了，我在下面等你啊。阿卓，没事的，咱们吃，吃吧，不管他。姐，你没事。嗯，好的，没事。阿卓，那我们就先回去了，回去还有事。嗯，下次来看你啊。下次你还来这个鬼地方吗？洋葱，怎么了？我来看看阿卓又怎么了。好。
你小子跟我等着，下次我还是要过来。洋葱，阿祖，没事的，他是就这样，别往心里去。我走了，阿祖。